好，各位弟兄姊妹平安。昨天我们听了很多理论，但是今天我们看到的都是实物啊。那我想这个很好，因为昨天有人在问说，你们到底怎么做啊？那我们今天就跟各位报告怎么做啊。但是我想，因为我讲的是全校性的，所以大概不会像徐老师那么细啊。那我想我们各位一定觉得很奇怪啊，大家都讲全人教育，你们讲什么全人沐浴啊？那这个等一下我会讲故事啊，这个全人沐浴是4个字怎么来的啊？那长荣大学呢，是长老会办的一个大学啊。今天还有人问我说，你们跟那个医保有什么关系啊？没有关系，医保是一贯道的啊。我们是基督教的，很清楚。可是有好有坏啊。很多人以为我们是长荣航空办的，所以他就第一志愿就填长荣大学，来了以后也没有后悔啊。我们学校有一个系叫做航运管理系，海运空运啊，全校最高分的。他们一直以为说毕业就可以到长荣航空去上班的。听说张荣华先生有一次在日本，人家问他说：“你们有一个这个大学啊？”他也听说，他笑一笑啊，这个也没有承认，也没有否认，所以互相这个有错误的这个美丽的错误啊。那昨天那个潘老师已经讲了啊，全人教育啊，自从教育部讲全人教育以后，大家都全人教育啊。后来教育部又讲了一句话，叫做生命教育，所以生命教育又变成全人教育啊。那我们长荣大学本来叫做全人沐浴啊，是有一个因素啊，我在讲，因为全人沐浴完又去洗澡，那我说不是沐浴的，所以有的时候这个国语不标准的时候，常常引起一些误会啊。沐浴也是一样的啊，不好意思一样的啊。谁有清理？谁有清理？谁有清理？洗脚就可以了。耶稣说洗脚就可以，全身就干净了。那也洗脚也是长荣大学一个特色，我们可以洗脚礼啊。那这个我们的口号叫做全人沐浴，长荣永续。这个是因为长荣大学呢，今年只有22岁，很年轻，可是历史很悠久。因为我们有一个长荣中学，今年130年，是台湾第一所中学。那长荣中学呢，它的那个礼堂上有一个马赛克的那个彩色的图是耶稣牧羊图。那长荣大学呢，我们的那个第2教学道有一个很大一片的铜雕的，也是牧羊图。我先给你们看一下。不在这里，没有关系，等一下会出来。好，所以呢，我们就强调牧羊人的精神。那我们把这些理念上课都会讲啊。那有一次讲这个，我们就在开一个学校的这个会议的时候呢，有人提到说，我们应该有一个什么很鲜明的口号。我说好，口号我们几个臭皮匠也想不出来。我说我们公开征求学校的一个精神的口号啊，奖金10万块。结果100多个来应征了，就有大众传播系的2个同学啦，他的男女朋友，他们就提出一个口号叫做“全人沐浴，长荣永续”。这个得到最高票。所以我们就行政会议通过了全人沐浴。那当然要解释啊，我们强调牧羊人的精神，我们强调这个环境永续啊。那所以强调牧羊人精神。那牧羊人精神其实后来我们再把它发展，就变成这个诗篇23篇，耶和华是我的牧者的，我必不致缺乏啊。所以我们当一个基督教的大学要供应学生的需要，要跟他们在一起，等一下会提到。所以强调牧场，就是我们的校园就是牧场。我们可以带你到可安歇的水边。我们学校真的有水边，我们学校旁边就一条2人溪，恶名昭彰的啊，全世界污染最严重的那个2人溪。可是我们现在把它弄得很干净啊。那强调是牧羊人，老师是牧羊人啊，学生啊一起互动。那所以这个是我们一直认为说，一个基督教大学不是为了要让学生变成基督徒，不只是这样啊。所以，但是师生对基督教精神跟价值呢，应该有一定程度的了解。所以早期我们有一门课啊，就是从东海大学到中原大学都有开过，叫做人生哲学。那很可惜，东海大学后来人生哲学就没有了。为什么叫人生哲学？因为不能开宗教概论，早期不可以，所以大家用包装叫做人生哲学。那东海是叫人生哲学，长荣开始的时候叫人生哲学，后来
有一些学生就反映，他说我们人生哲学里面没有人生，也没有哲学，为什么要这样啊？我们挂羊头卖狗肉，我们就想说，好吧，那我们就换一个名字，叫长龙精神啊，那就名正言顺啊，长龙精神。那这个长龙精神其实是学什么？学慈济大学，他们叫慈济人文。他们慈济人文到教育部去就通过了，所以我们讲长龙精神，教育部不是通过了，教育部说现在大学自主，我不管你们了。那这个是很重要的啊，因为早期我在东海教书的时候，我也开了一门课，就刚讲通识，我开生命科学与信仰啊，也是很教授，也是 team， 那是我们新闻爱社的同仁，大家这个叫什么团队教学。我的张南记啦，找什么何师叔啦，好几位都是大牌的。那个课是我主持的，那我自己先听过演讲过以后，我再邀请他来加入这个团队。可是开了2年以后，通识中心就跟我讲说：“陈老师，那个基督教那个生命科学与信仰这样太露骨了，你们换一下名字。”后来就换成生命科学与人生啊。那人生总没有话讲了啊。那当然，后来我到长隆去的时候，我们再研究一下法规，因为其实昨天提到我在开玩笑，昨天中原大学讲的那些东西都是违法的啊。为什么？因为根据私校法啊，学校不可以要求学生参与宗教活动。那我刚第1年去当校长的时候，就那个台湾有一个很有名的《水果日报》啊，就登出来说，长隆大学强迫学生参加宗教活动，怎么会这样呢？原来什么？我们这个开学典礼的时候，校牧上在台上祷告；周会的时候，校牧开始祷告。他说这是强迫学生参加宗教活动，这是违反私校法的。OK， 好，那这个帽子很大啊，那我们就请。我插一句跟你这个讲有关哈，美国现在非常的liberal。我的那个大学在纽约，就在那个耶鲁的边哈。不能公开祷告。也是很 liberal， 没有，我们的那个毕业典礼是祷告开始。OK。好，那后来我们就想到一个解决的方法，我们在招生简章上面就写了，本校是基督教大学，要就读本校必须尊重本校的传统。OK， 这就写下去就言明在先。所有的老师的聘书我都加了这一条，本校是基督教大学，所以来应聘的老师必须遵守本校的传统，那就愿意你才来了，不然你不要接聘。OK， 后来就没有事了，没有事了。就是说我们碰到很多这样的类似这样的困难，但是我们就把它改成长隆精神。长隆精神4个字没有偏哪一个宗教了啊，那内容还是讲，你总要讲这个学校的历史嘛，要开始讲这个宣教士怎么样到台湾来嘛，对吧？那我们讲今天看到那些都是对个看到那3个字叫玛雅各嘛，对，啊，就是长隆中学130年前嘛，那是这个要从玛雅各开始讲起嘛，讲到巴克里，讲到马街都会讲到嘛。我昨天还在开玩笑说，奇怪，为什么到中国来这些都姓马，玛雅各跟马街，到中国都有一些叫马里逊啊。对，那昨天有一个牧师跟我讲说，那耶稣的门徒还有马太跟马可也都姓马。我说对，耶稣的妈妈也姓马。那昨天晚上我听音乐剧的时候，有恍然大悟，原来他们都听到马其顿的呼声了。好，所以呢，我们就改成长隆精神啊。那长隆精神里面呢，其实原来只有这个牧羊人的精神啊。那这个我们创办人的时候，他一直强调从长隆中学那个牧羊人的精神，不放弃任何一只羊啊。那后来那个简校长昨天讲嘉景那位简川老师呢，他是第2任校长啊。他那时候他来的时候刚好第4年啊，有毕业生的。那他们开会的时候就不晓得哪一位老师提议的啊，就说我们毕业典礼来弄一个洗脚礼啊，所以老师、校长、董事长啊跟学生代表洗脚，哇，就12位代表就模仿12位分组在台上，结果那一次就上了国际的媒体啊。那长隆大学我们就一直这样下来，就洗脚，我已经洗了10年了啊，我这样开玩笑说，洗到这样我已经 upgrade 变成脚底按摩了。好，这个也是我们长隆精神。另外一个叫混而不为，混而不为是全世界改革中他们共同的一个标志啊。这样讲下去时间就不够了。所以全人教育，我们讲全人牧育啊，其实就是全人教育另外一种说法啊，讲到生计、生活、生命、身心灵啊，包括专业很重要，通识很重要。那我们强调说，所谓的生命再造是包括品格教育在里面啊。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
核心价值叫敬天爱人惜物力行，其实跟天人物我爱人道爱人其实是一样的东西，换一个名词加上通识教育下去配合那我们就在整个课程的设计上我们第一个讲长龙精神研调人生哲学，长龙精神里面4个主轴就是敬天爱人惜物力行，另外一个是大概全台湾也是我们唯一的，就是我们要求各个专业都必须要有专业伦理的课。所以我去的时候，我在生科系，我自己开了生物科技伦理学。那大众传播，我就跟他们讲，现在社会那么乱，就是大众传播没有伦理所以他们必须修大众传播伦理，都是必修课那资讯伦理、社工伦理、会计伦理都有，有些讲不出来的美术系就说，校长，我们美术系要开什么伦理？我说美术系去模仿人家的临摹那个也不是抄袭不能讲伦理一定要从临摹开始，没关系。凡是讲不出什么专业伦理的课，我们就开应用伦理学的课给他们修所以就是应用伦理那所以我们是全校都必须修伦理。当然碰到一个问题，就大家问这个问题，就是伦理可以教吗？伦理可以教吗？以前都很多人不信后来在美国那个什么安农事件发生以后，听说各大学的这个 MBA 都规定必修什么企业伦理所以发现伦理还是必须要教，虽然教出来效果怎么样不知道，很多是我们知而不行但至少你要让他知所以专业伦理是全校必修。我们现在讲的这个都是必修课，长龙精神全校必修。一年级的时候，专业伦理就分到各年级去也是各系去必修。另外一个也是全台湾唯一的，是不是全世界唯一的不晓得？我们是必修音乐欣赏那人家问我说：“你们修音乐欣赏干什么？”那这个我太太自己教音乐欣赏的她学音乐的可是不是为了她因为她没有去以前就有这个课那这个也是简春仁校长，我问猎人之美简春仁校长那时候定音乐欣赏他很喜欢音乐欣赏，他定了音乐欣赏。然后我来接的时候，我也喜欢音乐要不然我老婆不会学音乐那音乐欣赏，那音乐欣赏的课也是一样，全校必修。那我们就跟学生讲说，你大学4年至少要修过一次音乐欣赏，了解一下人家所谓讲的什么叫做好的音乐所以我们也办了很多的活动，还有体育3年0学分。我们规定，那其实音乐跟体育都不是我们发明的，是长隆中学一开始他们就很注重音乐跟为什么？西方式的音乐教育是从长隆中学开始的，宣教师把这个音乐带进来，他们就一直有这个传统。当然淡江中学也是一样那我们觉得这个是很好那学生其实并没有反对，因为他们觉得上音乐欣赏现在很棒都可以看那个 DVD 然后写报告其实 OK 的倒是比较有问题的不是学生也不是家长，是那些通识评鉴委员他就问我们一个问题 ：Why music 为什么要修音乐？那我就跟我们通识专主任讲，下一次你就问他说，为什么要修国务思想总要选一科，我觉得都很重要。他为什么要修数学？那我就跟他们学生讲，你们大学的时候修了这些古典音乐欣赏你毕业就不会有人再教你了。伦理学也是一样的，其实我一直觉得说，大学教伦理，我开始的时候觉得没有道理。这个伦理应该是小学就要教好了，至少中学就要教好了。就是中学以下没有教好，所以大学才要来教要不然，这个为什么发生那么多奇奇怪怪的事情？越聪明的学生，不要说台大的学生如果他不懂伦理的话，他会怎么样？用他的超聪明才是害人的。这个校长对不起我不应该打你岔，不过我离开台湾将近30年台湾现在还有公民与道德这一门课吗？小学吗？中学？我们小学、初中有，也有，还是有。那这样的话，大学还需要那个？不一样。就照你刚才讲，对，他应该那时就教没有教好，对。我们还有一个叫服务学习服务学习这个是其实最早的是东海大学，他们叫做劳作教育labor education， 劳作教育，它就是打扫。那因为我自己在东海待过，那简竹南简校长也在东海待过他也当过劳作长所以他也就把这个引进来了。可是我们觉得这样还不够，光是扫地没有什么效果。我们又加了一个 lecture， 所以我们就把它叫做服务教育跟劳务教育。劳务教育就是你学生必须要住校1年级，然后早上7点半就起来扫地，扫20分钟所以有一个好处，很多的大学第1堂课都没有学生，
但是我们的学生不会爬不起来，因为一定会被叫起来，因为是必修课，那没有过要重修的啊。那家长有时候来抗议说，我们交钱来这里帮你们扫地，我就跟他们讲说来这里扫地，我们不一定是省钱，我们是把他们教育的一部分，我在帮你教导你的孩子。后来家长真的很高兴，因为他的孩子回去以后会叠棉被的，以前是不会的。那另外我们一个服务教育，也是 lecture 1个小时，就是说除了扫地以外，你还要自己写方案。那到这个到施工方案，服务教育就是有上课有 lecture 有一些影片给他们看，让他们讨论。然后志工教育的，就是说你要写方案，你用你的专业，就是说你是学资讯的。你到原住民的山上去帮他们设网站，对不对？帮他们卖水蜜桃，或者到这个国小去，附近的国小帮他们教英文，或者帮他们做一些服务啊，甚至帮我们那个消防队啊，帮消防队去整理资料啊，所以这个我们跟社区关系就不错嘛，这个叫志工教育嘛。另外一些呢，所谓潜在的学习就是说项目室啊，我们有项目室，那项目室里面有各种活动，还有呢有一个叫关怀家庭的制度啊，就是说。我们大概找了50几位老师愿意怎么样认养新生每一个老师认养2个那就交给他，把名单给他，学生是自愿的项目是出去发这个广告，自愿来。那个老师就是不一定1个学期请他吃1、2次的饭你可以常常去关心他学生来到学校，有人去关心那感觉不一样。他不敢翘课，因为你有时候看一下他的成绩，对不对？你生日的时候，你的这个家长会，学校的家长会帮你庆生那有时候我们就开玩笑说，来长荣大学认干爹干妈不错那校园的环境，我想我们有一些进教那长荣精神的课程我想这个就是比较细节，这个也是我们有一本这个他们的老师们自己开的讨论成果报告那我们就分成4个领域：敬天爱人、惜物力行。对。这些老师怎么来的那我们有8位牧师，现在包括以前最多才有10位牧师8位牧师以外，还有一些基督徒的老师我们去邀请他们来参与那大家先开会决定课纲那课纲我们可以随时微调，不会有人抗争那我们的这个内容就是敬天爱人、惜物力行强调对生命的敬畏，对别人有爱，对土地有情，对自己有望。那敬天里面就强调一些人生的意义宗教哲学这个价值哲学等等那我想昨天这个潘老师有讲过我早期的时候我教生命科学，一上课就问学生生命的意义是什么，我就叫他们写1张纸条交过来。你如果问的话，全班都回答一个答案，叫什么？创造宇宙记起的生命现在的学生已经听不懂了，那些人没听过更好笑的是。最近的学生还问我一个问题，老师，那个蒋介石跟蒋中正怎么长得那么像？已经没有这个观念了我就跟他们讲说，这句话是谁讲的？没有人知道。我说先总统蒋公讲的说我们那个时候讲先总统讲的是立正做的时候这样皱起来的你们现在还在翘脚会被抓去关的时代不一样好，讲人生的意义这个。他们都不经过思考就讲创造宇宙记忆的生命，我就跟他们讲说，那跟猪有什么不一样？猪比我们更有意义，对不对？一胎生好几个我们只生1个还是不生？那不生的就没有意义吗？这很难讲他不会去思考那我想我们几个单元的终极关怀分而不为，敬天人生观，还有当然有一些现在的学生上课一定要有一些影片给他们看，要不然的话他们会睡着。那很好，现在就是 YouTube 里面很多影片可以转爱人就讲到这个无私的爱利己主义或者是无私的爱人的价值观等等那当然我们跟彰化基督教医院有很好的关系策略联盟，所以我们常常提出那个切肤之爱就是那个南大卫对师母把他的这个大腿拿去移植到那个周金耀牧师那边照片有所以那次移植其实失败了。是台湾第1次的皮肤移植，但是因为有那个孩子的问题没有成功。不过孩子也救起来了。然后习武就讲生态关怀，管家的责任。那我们旁边刚好一个2人溪，2人溪，我们有一位老师，他就带领一群学生，叫做2人溪巡守队。为什么？因为附近的工厂老是排放废水那只要
环保局要来查的时候，奇怪，他们还不排放，就有内线。那后来我们学生很认真，骑着摩托车，几个人一组就去教堂，然后有排废水马上检举就来。你知道我刚去的那一年发现到环保署署长亲自到我们学校来，要颁发检举奖金给那个社团，多少钱？80万。你知道一天到晚在排放，可是这样抓下来以后那个废水排放已经少很多。现在的水质其实真的不错，我们最近开始在那里有那个船可以走了我们自己跟他们叫善法协会他们开始有做那观光游轮的，不是游轮的小船开始在做了。那我以前很一个梦就是，跟2人溪对面还有一块平地，我们希望说这边把它改成清水公园然后左岸咖啡，右岸乌龙茶那现在快要形成了就是说让同学实地去做这些环保的事情永续发展的事情然后例行就是也是一样就是从实践里面找到生命的意义那从自我认识、生涯发展还有这个典范人物我想这个比较有意思，就是说我们要求学生他们也许3个、4个一组去访谈所谓的典范人物比如说我一直当了好几次典范人物，每个学期都有来访谈我，那每次我就是讲的也不一定是一样，可他们去访谈一些像以前那个乌角病的那个王金和医师他也是长荣中学的校友他90岁的时候还很有精神，我爱长荣大声这样，他常常来，那学生就去拜访他，从他们的那个经历里面，比我们上课的那一种这个效果更好。学生亲自访问，要写成报告。好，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牧羊人的精神其实这个是中间的部分那我们请了一个艺术家，他应该要做100只羊，对不对？少掉1只羊99只嘛。可是也有人很认真的去算，只有69只，所以我们还要去找31只回来，很辛苦好，这个是牧羊人精神。那现在我们学生大概都会知道讲原来那个是牧羊人精神那这个是一个艺术品我们就用诗篇23篇，牧羊人就是要满足羊群的需要，大学就是要做这样的事情，要了解自己的羊群，对不对？学生不认识老师，老师不晓得学生，这很奇怪帮助羊群认得你，要带他们走正确的道路要带他们到可安歇的水边，对不对然后用木杖来指引他们的方向，这个就我们觉得是这样。可是我们在讲这个的时候，我们的通识中心的或者通识评鉴委员校外评鉴委员就说，那你们这样不是把学生都变成小绵羊，都乖乖牌的，都不敢讲话。我说同样是一句话他们的想的方向跟我们就不一样我们是觉得学生还是受教，但是我们在牧场里面，他还是可以怎么样，还是自由发挥的不是把他们变成乖乖牌我们一直觉得说，我们不是工厂。我们不是制造一些东西，我们希望每一个个体都是有独立的生命。好，不管怎么样，就是不放弃任何一只羊不放弃任何一只羊。我想这个我不用解释那我举一个例子就好了。有一个学生，他是屏东中学毕业，他是肌肉萎缩症，不能动，全身不能动。那当时填志愿的时候，他应该可以填很好的学校，可是附近没有一个大学收他，刚好他找到长荣大学，没有限制。他就进来社工系，就来了又发现一个问题，就是说他妈妈每天要陪他去上学，可是他住屏东没有办法，怎么办？我说这样好了，我们就给你装电脑，远距教学。所以那一班这一班的同学就是跟他在家里上课，跟全班同学一起上课。其实我们要花100多万处理这些事情，那为了他一个人那也很有意思。他坐在家里上课学生就看荧幕就看到我们同学在那里。有时候他累了躺下去就不见了，那就会叫他。后来第2年我们安排他到屏东教育大学，他现在已经念到硕士班了。他们家的兄弟3个兄弟姐妹都是一样，2个过世了，只有他活超过20岁。那这个学生很不错，他还常常跟我联络我只有5分钟了好，洗脚礼我想我们学校有一个这个雕塑洗脚礼，其实在毕业典礼的时候，学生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什么？洗脚。你校长什么讲什么话，他们都记不得但知道说毕业典礼的时候有洗脚，洗脚干什么？洗脚就是要洗身、洗心，还要怎么样？有谦卑服务的精神。
所以这个地方耶稣为犹大洗脚追求圣洁谦卑无事。好，所以在服务我们除了每天这个扫地以外有时候我们有定期教职期中考、期末考的时候，我们就同学你们不用扫，让教职员来扫，校长要下去扫厕所那我们有到海外服务的好，另外第3个我们叫混合部委，混合部委是在出埃及记提到这个第3章提到摩西受到这个看到一个异象，对不对？荆棘被火烧，没有烧毁那这个意思就是说，也许我们是学习那个火燃烧自己，照亮别人。还有就是摩西在西乃山的时候，上帝刚才讲说你不可以进来，因为这是圣地。表示说上帝也在这个地方上帝也在这个。我们希望长荣大学变成一个圣地。那体育课跟音乐课为什么必修这个我们常常为了应付评鉴委员，我就很不容易找到一个很了不起的这个理论基础。这是柏拉图讲的，他说要建造一个人，必须从音乐来陶冶性情，用体育来锻炼身体，透过美育来净化人类的心灵。等一下我们看美育，对不对？这个是最重要的，其实其他的东西不太重要。那我就把柏拉图拿出来的时候，委员好像就没有话讲了好，所以我们有很多音乐欣赏的课程，我们也聘了很多的这个专任的音乐老师那希望可以让他们在大学4年当中有潜移默化很多的音乐活动我们就跳过去了。另外就是环境很重要环境很重要，校园的造景景观，我们大部分就配合这些宗教信仰另外一个叫成年礼1年级进来的学生，他们有的刚满18岁我们就帮他办一个成年礼另外刚提到关怀家庭、圣诞节的活动、复活节的活动守护2人心、典范人物访谈，还有一个就是长荣大学在南部地区唯一的大学有一台电台，我们自己有一个长荣之声Star Radio FM 88.3我都会背那个台呼。那我们校务室每天都有这个宗教节目在那里。那这个是我们的图书馆这个图书馆你看晚上灯开的时候变成一颗星这个星不是很像，不过你可以想象一下，这是一颗星。好，这是我们的这个校园的一些景观，这个分乐部围分乐部围，各位看到，如果改革中的分乐部围都是平面的，我们这个是20面玻璃叠在一起看起来像立体的。那这个很漂亮，这是因为原住民的牧师帮我们设计的大概重700公斤阳光照进来的时候，连地面都很漂亮。对不对？有空欢迎你们到长荣大学来看那这个是写一个 Bible 圣经还有一些景观那这是关怀家庭就是说我们平常一个老师关怀2个同学的那这位是我们的校务，他关怀比较多这是我们成人礼守护2人心这个是那典范学习就是访谈一些，当然不是这2个是年纪比较大的这位是我们神学院的老师叫 MP Joseph， 我们都叫他达摩他也知道达摩是谁还好，因为宋先生博士他已经80几岁了好，乌角病之父，他去年才过世这个王金河护士医师也是大家很喜欢访谈他，因为他90几岁还很有精神，还很活泼那他有很多故事可以谈，所以每次访谈之后，我看他报告都不一样好，最重要就是说昨天我们提到了全人教育的目的除了改变世界，除了改变生命，还要改变世界，那是最重要。那我一直觉得，基督教大学跟一般大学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我们有一个目标，我们希望他在大学的时候学习到这些跟生命有关的东西。专业的东西当然很重要，但是专业的东西毕业以后还可以再学，因为你到职场去马上就落伍了。像我念生命科学的我现在已经跟不上了。我常常说，我现在已经没有办法教书了，所以只好当校长。校长当完了就只好下来。但是，一些人格的、信仰的、生命的东西，你在大学4年没有好好的教的话，毕业以后真的没有什么机会。所以我们希望说，我们的学校跟人家不一样。我有一次问过我们的学生说，你们觉得长荣大学跟成大有什么不一样？成大就在我们隔壁就学生既然跟我讲什么，说我们会音乐欣赏，他们听不懂。那这也是可能是其中之一了那有一次我在提到说，我们的会计系出去跟成大的会计系有什么不一样？他说长荣的会计系出去不会做假账那家长就说那边那水无头咯就找不到工作了。但是我就跟家长讲说，这就是品牌
以后如果有一个正派经营的公司，他要一个好的会计师，他大概第一个想到长荣大学，他也许不会讲成大，我不是说成大就会做假账啊，哦，假账是没有一个学校有人教，但是学生出去就会，良知良人。好，时间到了啊，谢谢各位。